王那个波给他哥编辫子完整版，这不就来了？先来看假料。青色的日落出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。假料里波波说的应该就是这个造型。啊，结束了。头发要拆了。好可惜啊。极限青春，波波手给编辫子。字幕组真相了。我这不是一个一个很小，一个男的给你编辫子，一个。剧里这个大波浪就是波波编的。我在想。